手李子婷和炎亚纶分别带来精彩的演唱，为知名游戏的职业联赛春季冠军赛活动揭开序幕。最后两支队伍力拼总冠军宝座以及200万的冠军奖金，同时也将代表出征世界杯，在线上与全球精英队伍展开巅峰对决，期望能拿下世界冠军的最高荣誉。